阿斯利，后边要么叫你家来天天扣垃圾，垃圾了，俺他妈有你的 S A 那么你呢？阿斯利个来的嘛业绩了吧？别的那干嘛没个了啦？业绩的哪业绩的不咋？别做到不能做到小了没家啦？别个爸叫的，好把的阿斯利叫你那么细，嘛那表有车穿的路吧？